今天我用2个鸡蛋、1碗面做了小碗蒸发糕，全程手不用沾面，做法特别的简单。喜欢我们一起来做吧。300克的面粉中放3克酵母粉、5克白糖，再打入2颗鸡蛋，倒入200克温水，搅拌成浓稠无颗粒的面糊，密封醒发2倍大。醒发好的面糊都是蜂窝状，放入1把大枣碎，给它搅拌均匀。小碗底部边缘刷上1层油，倒入面糊8分满，放入蒸屉2次醒发20分钟，水开上锅计时蒸20分钟，关火后再焖5分钟，小碗蒸发糕就做好啦。蓬松暄软，比面包还好吃，全家人都特别喜欢。喜欢的朋友双击收藏起来，有时间做给家里人吃吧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